课堂上，老师问大家长大后想做什么，大家都说想当医生科学，这个男孩却很坚定。Io voglio fare un posto fisso. Good.凯科父母就是公务员，他看到的公务员上班不是在打牌吹水，就是在喝茶织毛衣，办公安逸，环境优美，说出去还倍有面子。于是他立志长大后也要当公务员，他的梦想成真了。现在他在狩猎局上班，平时上班就是盖盖章发发证，办公室就在家对面，自行车蹬一下就到了。去女友家吃饭，一句晚上有足球赛，两人立马起身给他收拾装备，示意一下，老丈人赶紧给他倒酒。公务员职位赋予他超高地位，也让他目中无人，自私自利，都30岁了，起床还要58岁的老母亲伺候。这天他上班起早了，11点半就去打卡，却发现同事们都紧张的看电视。原来政府要开始改革了。L'obiettivo è quello di snellire. 将地方机构里不符合条规的职工调去罗马总部，给他们重新安排岗位。凯科还不知道自己要面对什么，吊儿郎当地坐着。主任开始公布条规：工作年龄超过30年的可以留。第二，保卫国土的警务人员可以留。第三，已经结婚的可以留。念到第七条的时候，场上只剩三个人了，其中就有凯科。Il lavoratore diversamente abile. Grazie, mamma. Ma auguro. 还有第八条，到底谁能留下 ？Il lavoratore con un diversamente abile nel proprio stato di famiglia. Mio fratello Mario è sordo muto. Sordo muto. 凯科要被调走了，懂得都知道，这就是变相裁员。妈妈还在安慰他，他却怪妈妈太注重健康，身体没啥毛病，糖尿病都请最好的医生治，害得他要调走。现在只有一个办法能让他脱离苦海，成为已婚人士。租了一辆复古马车，他把女友约到一家高级餐厅，掏出0.01克拉的钻戒，敷衍地进行求婚。女友惊喜落泪，钻石虽小，但铁饭碗很香啊。碰巧看见主任，对方示意他过去，特意提醒他，现在结婚没用了，得在条规颁布前结婚才有效。一听到这，凯科马上抢回钻戒，连饭都不想请他吃，看来调职是逃不掉了。最后一天上班，伤心的将东西分给同事，恋恋不舍的吻别桌子。就这样，凯科踏上去罗马的路程。离别时，女友和家人都来送行，看着女友不舍难过的神情，凯科突然有些动情。他一直都清楚，女友爱的不过是他的铁饭碗，现在看来，他可能错得离谱。做公务员有多爽，来女朋友家吃饭一句盐放少了，母女俩争着要去给她拿盐巴，小手一挥，准岳父就得给她倒酒。舒服的日子过习惯了，凯科却突然被通知要调职，这不就是变相裁员吗？他刚到罗马就立刻给女友打电话，丈母娘却说你们已经结束了。原来他早已物色好下一任女婿，就是之前那位留职的残疾同事。凯科一时接受不了这个打击，更加坚定不能丢掉铁饭碗的决心，来到罗马总部。事情果然如他所料，人事部女领导告诉他们，要是不想去被调去山卡拉地方受苦，就签下自愿离职协议，还能拿到一大笔补偿金。很多人都妥协了，只有凯科对此不屑一顾，他就是死也要死在这个岗位上。于是他被调去农村，没想到凯科在这干得可开心了，以前就想来看看，没想到现在还带薪旅游，把他调去艰苦的边检站，结果他连当保安都做得干劲十足，只要是铁饭碗他都能接受。女领导气坏了，上头给的目标是裁员1244人，只要达成绩效他就能安稳升职，现在就剩凯科一个钉子户，眼看给的期限越来越近，女领导再次找到凯科，在3.5万欧的基础上提升到5万欧。见他依旧不为所动，女领导终于大发脾气，来到办公室骂骂咧咧，一定有个鸟不拉屎的地方能让凯科知难而退。于是他被发配去挪威的研究站，被告知他的主要工作就是防止科研人员被北极熊攻击，身后就站着刚残废的前辈。他终于想开了，找来心理医生，想证明自己不能胜任这份工作。结果科研人员利亚刚好回来，沉寂38年的心终于铁树开花，他立马往脸上贴金，好像来北极科研就是他的梦想一般。自从认识利亚后，北极寒冷艰苦的环境似乎都温暖了不少。因为利亚是挪威人，每周都会回家休息，凯科便略施小计，成功让他邀请自己周末去过夜。就在凯科得意洋洋时，得知利亚有3个不同国籍的前男友，还有个前女友，甚至和他们有了孩子。吃饭时发现有一任前夫依旧住在这，他不干了。可经过一夜思考，凯科居然觉得问题不大，只要两人真心相爱，他愿意接纳对方的所有。自从他爱上利亚，他发现自己变了不少，开车不再有路怒症，习惯插队的他学会耐心排队，习惯母亲照顾的他学会做家务，为爱人减轻负担。凯科的改变赢得利亚芳心，两人开始正式交往。与此同时，
上级气势汹汹找到女领导，凯科在北极的工资加补贴已经超过他原本的待遇，媒体借此大做文章，嘲讽他的改革是欺骗民众。女领导只好亲自来北极，将离职赔偿金提到6万，并威胁他不服从就调他回意大利，他不介意棒打鸳鸯。凯科不想妥协，于是请了3个月的假，自降薪水。恰好凯科父母过来探望他，却发现儿子性情大变，不仅家务做得一流，还学会如何照顾孩子。虽然母亲不赞同他们交往，但看到儿子喜欢，也不好说什么。老两口闷闷不乐地回去。很快，挪威迎来漫长的极夜时期。这天，凯科看到电视里两位意大利歌手的动情合唱，思乡之情突然汹涌而至。在超市看到昂贵的车厘子，想起以前别人都是一箱一箱的送，不禁更怀念。莉亚见状带他来吃意大利面，结果他们居然往里面加菠萝，气得他把人家招牌都拆了。他终于受够了，买东西也不排队，随心所欲的按响喇叭。莉亚也不想凯科不开心，辞去科研站的工作，跟他一起回意大利。这波骚操作让女领导更加抓狂了。为了让公务员自动离职，人事总监有多拼，将他调去北极对付北极熊。没想到对方撩走基地最美科学家，他又带着6万欧的支票，想说服他离职，可对方不为所动。于是他将男人调去国家森林中心，交给他一项非常危险的任务，收回黑帮非法饲养的动物。没想到凯科连哄带骗，不仅漂亮地完成任务，还上电视接受采访。凯科想利用自己的名气成立一个动物之家，项目得到市长的批准，很快就建好，迎来第一批客人。可没过多久，园内设施就遭到人们的破坏，见此市长也不再给他拨款，没有钱买饲料。凯科想办法吸引学生，让他们给动物投喂食物，这个举动引起莉亚强烈不满，他也想家了，带着孩子们就要回挪威。凯科拼命挽留，莉亚却让他放弃对铁饭碗的执念。Ma tua scemanito, bella mia, la vita fa tanto di cose concrete。稳定薪资、工会保护、带薪假期、家庭补贴等，公务员这么想，为什么要放弃？莉亚走后，凯科生活失去重心，女领导趁机上门，用美色将他灌醉，想忽悠他签字离职。好在凯科凭着对莉亚的爱，没有上当。他们实在没办法，将凯科调回原来的部门，他终于又回到从前的潇洒轻松。可没了莉亚，一切似乎都毫无意义。这天他接到莉亚的电话，原来他没有回挪威，而是去了非洲。现在他们的孩子快出生了，凯科立刻动身前往非洲，没想到半路车子坏了，两人在树下躲雨时，司机突然想起来这是卡鲁族的地盘，周围果然埋伏了不少人。两人被带到首领面前，如果不说出自己来这的目的，他们就可能面临被吃掉的危险。于是凯科将所有事情娓娓道来，首领知道他马上要做父亲了，便送他们离开，还帮他们指路去医院。等他到了之后，孩子已经出生了。凯科得知这里的疫苗又贵又少，于是想花钱让医院优先给女儿安排上。这种行为再次让莉亚生气，难道别人的命不是命吗？凯科看着周围的小孩，暗暗下决心，打电话给女领导，同意签字离职。女领导火速飞过来，自掏腰包将赔偿金补回先前的金额。在她升职的那天，凯科给她发去视频，原来她以女领导的名义给当地送了一批疟疾疫苗，把女领导感动得一塌糊涂。而她也跟莉亚留在非洲，继续为保护动物出一份力。好了，喜欢这期视频的朋友，别忘了给我们点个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